是怎么样一部影片？上映3年，某瓣评分依然高达9.2分，30万人打出5星好评，网友直呼其尺度之大，甚至远超2级影片。今天就给大家带来宇宙版《盗梦空间》。天鹰座裂缝外，未来世界，人类终于摆脱了地球的束缚，进入了星际时代。然而，遥远的星际航行往往隐藏着各种危机。直到人类掌控了星际之门的技术，眼前这个巨大的传送门是远古神级文明遗留下来的科技，能将飞船瞬间加速至超光速。虽然技术掌控并不完善，但对于星际贸易家来说却是趋之若鹜。雷诺就是这艘黑珍珠号的船长。此时，领航员威恩正在调整航道。不出意外的话，这趟航行会给他们带来超乎想象的报酬。准备就绪后，几人躺进了休眠舱。毕竟，即使是超光速，也需要不短的时间。就这样，飞船缓缓地开进了星际之门。然而，不知道过了多久，雷诺被一阵凄厉的警报声唤醒，飞船出现故障，船舱内的重力装置已经失效。雷诺向外望去，此时的飞船正在一处太空维修站内，几艘无人机正在引导飞船前进。雷诺唤醒了威恩，但不知有意还是无意，两人竟然都忽略了旁边的小黑。雷诺赶紧调出导航记录，试图确认目前飞船所在的位置。但就在此时，舱门打开，3个身穿白色宇航服的人走了进来，而为首的竟然是雷诺的前女友海瑞甘。海瑞甘告诉两人，他们的飞船已经偏离航道几光年，目前正处于亡灵4区的沙姆太空站。威恩根本无法接受这一切，他刚要起身检查航线图，就觉得眼前一黑，晕了过去。海瑞甘说这是太空舱反应，威恩被强制唤醒，应该是身体还未适应，只要将他放回太空舱休息一下就好了。眼前也没什么好办法，飞船需要修理，暂时也无法离开。幸运的是，在如此偏远的地方还能遇见老情人，接下来就是想办法找点乐子了。太空站的设施相当齐全，甚至还有个酒吧。海瑞甘已经换上了一身性感迷人的连衣裙，在瑰丽的星云之前，两人回忆着当初那荒唐放纵的事迹，美酒美人，两人很自然的去做快乐的事情了。这段太过刺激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去找资源欣赏。事后一根烟，快乐似神仙。雷诺看着眼前的星云，进入了贤者时间。此时，海瑞甘向他坦白了一个情况，其实目前他们所处的位置比想象中的更远，已经偏离航道10几万光年。雷诺这才惊醒自己，似乎已经不止睡了几个月。海瑞甘说，因为超光速运行产生的时间差，地球上已经过去了几百年，猛然发现自己在地球认识的亲友都应该已经不在了。雷诺简直要发疯，但没办法，生活总要继续，更何况身边还有美人相伴。第二天，两人唤醒了沉睡的威恩，但没想到威恩情绪却异常激动，他表示根本不认识眼前的这个女人。雷诺还以为他还是太空舱反应，威恩就已经向凯瑞甘冲了过去。搏斗中，凯瑞甘被威恩划伤了脖子，还好一发镇静剂下去，威恩终于安静了下来。看着离去的女友，雷诺心中也充满了疑问。当天夜里，他看向了凯瑞甘的颈部，发现那里根本没有什么伤口。此时，雷诺才终于确定，眼前的凯瑞甘根本不是自己认识的那个女人。面对雷诺的逼问，女人说出了实情。原来雷诺的身体依然躺在太空舱内，眼前所有的一切都只不过是凯瑞甘给他创造的虚拟世界。他们的飞船其实已经飞出了天鹰座裂缝外，这里距离地球已经几千万光年。他请求雷诺不要再追寻现实世界，因为以前被困在这里的人离开后全都崩溃，他只是想保护这里每一个可怜的灵魂。但抓狂的雷诺执意要见到真实世界，下一刻他就回归了现实，自己已然变成了一个骨瘦嶙峋的老人。周围的飞船仿佛被蛛网一样的物质控制，这里仿佛太空飞船的坟场一般，而自己的2个船员其实早已死去。忽然一个熟悉的声音传来，雷诺循声望去，一个女人的身影走了出来。下一刻，雷诺吓得疯狂大叫，女人的身影从黑暗中完全露出，竟然是一只巨大的蜘蛛一样的怪物，而整个太空站都是她的巢穴。等雷诺再一次从太空舱醒来的时候，他已经不记得刚才发生的事情。不同的是，旁边的太空舱多空无一人，仿佛暗示雷诺已经放弃了寻求现实世界。其实影片内容很简单，却很有深度。虚假的美好和残酷的真相，你选哪个？不管你选哪个，在那种环境下，最终的结果都是死亡。一个是知道真相有尊严的死去，一个是沉溺于虚假美好了却余生。也许我们都生活在美好的假象里，很多东西一旦戳破，都丑陋不堪。